我行。你们两个别吵了，你俩什么情况？在医院大吵大闹，你俩怎么了？院长，我们来看大夫。你们两个人怎么了？都说说情况吧。大夫，我早上吃了38笼包子，不知道怎么回事，肚子疼了。一个正常人吃38笼包子，肚子能不疼吗？你呢？我这个，哎，大夫，你别问了。早上我跟他比赛吃包子，我吃了38笼，他吃了48笼啊。你们，哎，你们这啊，应该是消化不良。我给你们开个点滴吧。大夫，你这有什么吃的没？这嘴巴没什么味道，心里慌的不行。就是呀，你这点滴味也太难闻了。好好坐着，看你们那个样子，还惦记着吃。大夫，你这给我吊的什么呀？我这揉了半天了，这肚子还是疼。不行，你给我换，我要吊火锅汤。给我来珍珠奶茶。什么？我行医这么多年，我还从来没有听说过要吊珍珠奶茶和火锅汤的。头发长见识吧。我要吊爆辣的。我要清淡一点的。哎，大夫，我的珍珠哎，为什么我的奶茶里面没有珍珠？珍珠，来，你自己来，这个针筒里面你给我放个珍珠。哎，你还别说，一下不疼了。是啊，大夫，你还真是妙手回春，高人呐。没事没事，你们以后一定要记着啊，不要再乱吃东西，听到没？好看，我听说对面开了一家烧烤店，挺不错的，咱们去吃吧。走啊走啊。哎，真是两个吃货呀。欢迎关注苹果零剧场，喜欢我们的视频，就在下方点个赞呗。